生活中的小美好，周末的花鸟市场一直是我最喜欢的地方。哎，怎么能推小朋友呢？哼，收了你！哇，野鸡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。那我们买一个回家吧。啊？买一个回家呀？因为害怕麻烦，他们从小到大没有养过什么宠物，除了金鱼。今天看到这个小鸭子就走不动道了，我也觉得好可爱呀。你们能照顾好它吗？最近压力真的很大，成人的世界啊，总是被很多的焦虑和郁闷包围着。也就这种时候，可以感受生活中的一点阳光，好可爱。哇，好可爱呀！啊，那小白兔。我去画个大黄鱼。大黄鸭来。画个大海嘞。动物和人谁又过得容易呢？家里面的老狗又是那小狗狗，它也很心累啊。哎呀，算了，欢迎你们来到新家，希望你们在这里过得开心，好不好啊？来，口号跟我一起喊起来，努力生活，活在当下。